各位来宾大家好啊，我就就可能就不多说了，因为本来凯伦邀请我，其实本来当这一场的预谈，但是其实这时候我蛮惶恐的，就是因为我专场不是这一个，那我实际上也去拿了那个买了那个刚刚片师讲的那个祖先疗愈来看了一下，不过后来那。我们这个跟凯伦讨论之后，就，我想应该邀请那个，卢宾老师来跟天师语谈。卢宾老师大概在20年前就翻译了那个荣格的《黄金花的秘密》，所以那他里面就谈到很多道教的这个那一单的这个事情嘛。刚刚天师也谈到，所以我想我们现在这个语谈的话，就先交给这个卢宾老师。所以压力真的很大，我还不晓得什么语谈法，那我这也想到这个一定会是个灾难，所以昨天就去特别去把我收藏的道教的哈，我想应该先振振一下自己的魂，所以就去找出来的啊，上次有3件的，今天带了2件，那我就要看一看有没有效果哈，因为我们最近这些所开会。气氛不太好，所以我昨天就去把这一件上文七魄啊，把这一件大概是明清之际的一件天师府的啊的，这叫什么？这个正式的名称，这个应该叫摄魂啊，叫摄魂符，我就挂在我们的这个我们的这些所的这个会议室挂着，果然昨天效果极好，所以我们所长昨天都到今天心情都一直都一直微笑，所以我想这个不错，有时候我就再拷贝一次啊，今天就把它带到这边来啊，看会不会对我自己有帮助。那这一件我刚才听我们道长讲的，他自己说应该是在明清之际，其实我当时猜也就是明清之际啊，因为是从他的那个里面的，他这是简，这他这不是一个，不是个纸本，是个绢本。那绢本这种东西呢，通常是在明清时候才有，后来就没有啊。所以这个他从内容跟我从这个材料来看啊，判断是一致的啊。那这一件东西我不知道啊，但是我总觉得非常壮观啊。这一位仙尊不晓得就把那一只啊，把这个马呢压很可怜啊，被压的对。但是我觉得蛮好看的，开玩笑啊。那刚刚我们听我们道长讲，我这个对不起，我这个不要称道长，是天使，还是天师，还是要跟他说。那请原谅，我们这俗人啊，俗人换作是可以允许的吧啊？那名字不重要了，在道教不重名，名字不重要。所以刚才听了觉得蛮有意思的。那一开始呢，就是从我们在濮阳啊，濮阳的溪水坡啊，出土的，大家可能看到，就第一件呢就是。中间就是一个179公分，我还不知道。那个就是青龙白虎啊。那濮阳很可能是跟颛顼啊，地高阳之苗裔溪啊，就是很可能就是给以前颛顼，有可能是颛顼的所谓的帝都，这种很难讲啊。这个聊到武帝时代不好讲，但是那件濮阳这个出土这些东西，我想应该是非常重要。所以张光直他现在在谈整个中国文明的起源，那个大家就变成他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考古上的一个证据，那证据在什么地方呢？就是我想他可能大家知道，张光直先生的一个理论嘛，就是认为这个他把中国的考古拉到一个整个东西文明一个很大的不一样。就是认为西方就是就以回教、基督教啊，犹太教啊，他们代表的是一个，就东方是一个灵系性的文明啊，那西方是个断裂性的啊，那他这个讲法肯定有很大的问题啊，但是你把它放在
放到中国的脉络底下来看，他这种说法的一个很重要的意思就是说，在从后代啊，中国当然有很注重三教，当然很注重修行了啊，修行里面当然通常是在自己的身体内部啊，就身心怎么转化。那身心转化这里面当然就是有这个身心灵或者是精气神这种联系性。可在早期的一种联系性呢，是透过了萨满式的那一种联系性呢，就跟祖先跟那里面就能够自我联系。那一个问题就是以前这种证据不太好找啊。那因为这种萨满教的一种联系性呢，神话动物很重要，就是你如果是在三教以后，大概就不太需要动物啊。你没有看到你看到禅宗的大师啊，或者理学家的大师啊，或者内丹道宗教大师，他们天人合一，可能不太需要这种，不是说法门不中，我的一个笼统的一个印象，我想大概不太需要借助于神话动物，可在早期是需要，就是你要升天的话，你怎么可以升天啊？并不是说完全是靠着你内在的生命里面自己去转化啊，去修行，不是说没有，但是大体上都还是需要借助于神话动物的帮助啊。那我们现在看到的比较重要的神话的动物，在文献上啊，以前的讲法就是四灵啊，青龙、白虎啊、朱雀、玄武，但是四灵在文献上。其实最早我们现在看到的是来自于屈原，就战国时期屈原的作品啊，隐游篇啊，里面就谈到四灵，但是屈原的作品，因为我们民国来也极讨厌，喜欢考证，那对传统的这种文献的年代一直在质疑嘛，所以说那么都不是他的，但是四灵呢，有的话应该是到了战国，应该是到了汉代，所以越来越。但是呢，那个我们这个濮阳的啊，这溪水坡出现了以后，我们才发现到，青龙白虎其实比我们想象中的要早很多啊，那是属于乱期啊。你现在按照刚才我们道长给我们看到的，那是6000年，那我基本上我一开始也就相信啊，这一种跟动物神话动物的关系，一定比我们想比民国来的考据里面一定要早很多，这其实道理很简单，没有那么复杂，你不能只看文献，你应该要看考古，看青铜器啊，看玉器，你如果对青铜器或者玉器熟的话，或者陶器啊，石器啊，你有对它熟的话，你就会发现到，虽然汉中国一向被说是我们是什么以农立国啦，我们跟土地黄土地的关系特别的密切，跟植物特别的密切，我想这是事实，但是你去看三代之前的那个艺术史的材料，或者考古学材料，其实我们跟植物的关系不密切，关系最密切是动物，青铜器也是一样，那个玉器也是一样，这个一面倒，所以表示动物在中国早期它的那个一定非常的重要，它一定办，因为它不可能只是个艺术的意义，它很重要的就是一定是跟宗教意义有关。那些动物是干什么？那些动物其实就是带着那像你称它巫师也好啊，你称它萨满也好，就带着你修行就升天，其实最。这个资料，你如果要找文献资料，最常见的、最重要的，你就去看屈原的作品。第二个，你就去看庄子。庄子这本书是，当然是我们的谈思想或者谈哲学或者谈文化、谈美学，大概庄子这本书你大概都没办法逃过去的这一本书。那你看庄子在讲这个所谓的真人。他讲的最高的真人、智人、神人，
他所有用的意象全部都是升天，哎，全部都是往上升天，要不然就是乘着凤凰，哎，乘着龙，哎，包括北冥有鱼，其名为鲲啊，那个一定也是来自于神话，哎，啊，所以这一种借着这种神话动物啊升天的，应该是中国古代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一个主题。一定也是跟修行方式有关，就是我们现在会把它当成艺术主题，可是在古代，在三代之前，应该不只是艺术主题，应该就是宗教主题，就是那个人的修行跟动物的这种可以把他身体把他带到昆仑山，带什么，这个一定有关系，其实假如大家有兴趣，你去读一读屈原，屈原的离骚是中国但是最重要的，他应该是第一个大诗人，就诗经虽然是当然也是很重要啊，这个好问题，但世间的诗人其实我们知道没有几个，对，而且都比较有大的争议，可是屈原的作品当然现在有争议，但是现在的争议我觉得大体上我们可以不用去管它，就是古史便留给我们的现在一个比较重资产，大概不多，可能是负债。所以，假如你们刚好你们大部分人，我估计可能不是读文史，这很恭喜你们。就是你这民国来这些考据，从我现在的观点来看的话，八成是负面。你不懂的话，一点没有关系啊，只会得到好处。那反正你没有受过这种影响，你看到的是对以前的了解。就是你以前了解，说民国之前的那种了解，那反而还比较真实，所以屈原的作品，你去看他的《离骚》，还有去看他一个最有名的叫《隐游》，我认为是中国第一最早的游仙诗，游仙诗就是说他透过修行，他变成一个神仙，到昆仑山，到天上，到天庭，他去敲敲门嘛，敲了天庭的门，说我要上去了，那天。并且那个天将看到底下一个这个家伙来干什么？因为屈原是人是憔悴形容枯槁嘛，啊，说奇怪，你神仙的怎么这个长相这么难看？就不让他上去啊。你看他那个描述，不可能是他文学的想象，对，这一定是来自于修行里面的一个经验，或者修行的经验里面在改写，对，不可能没有这一种那个，所以你去看了一看。屈原的第一部的诗歌啊，就《离骚》，《离骚》的后半部，《离骚》大家可以分前半部跟后半部。前半部里面就是他跟楚怀王啊，他在世间奋斗啊，他都努力呀、啊，他都忠贞啊。结果这楚怀王是非常混蛋啊，也极糟糕无比啊。那他这样来来去去，反反复复，最后就决定放弃了。放弃了以后呢，他就修行，修行了以后。就升天，所以后半部里面就描述着他升天里面到昆仑山去旅行，到昆仑山去旅行，然后到处就求偶嘛，那求偶你就可以看到为什么他会去求非常非常早期的比如说是商朝啊，他已经是在战国晚年会去追求商朝的美女啊，像这种你都不太好理解啊，但是你如果把它想象。这是在一个神话空间啊，在一个特殊的时间，神话的时间底下所呈现的主题，那些东西就可以理解。那另外一个跟这个有关系，就是隐游篇。隐游就是去远方去旅行，隐游篇。隐游篇所描述的，我认为非常。你如果是对后来的。道教的一些念，当你稍微熟一点的话，你可以几乎大家就可以确定，那是中国最早的一部的游仙诗，而且应该算是相当完整，最好的注释者，实际上就是王夫之、王传山，王传山把《隐游篇》，他把《隐游篇》里面所描述的在昆仑山隐游，的那些种种的一种叙述呢，他认为就是跟他内在意识的。的旅行，所以内在意识的旅行就是内在那种，什么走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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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走
就是要只能绕一圈，然后一种意象式的语言把它描述出来。因为王夫之、王传山自己本身就很懂啊，所以他这样子来解释引流了，那我觉得啊，这个是啊，这个是有道理的啊。那我这个就是对刚才我们啊，我们天师里面所说的那个背景，我就做一个啊，做一个补充啊，就是濮阳溪水坡的那个在考古上还有在我们这项宗教史上非常重要啊，就是你可以看到中国早期宗教借着这种神话动物去跟天地沟通啊，那个是一个很啊一个非常有说服力的啊说服力的一个考古的这个挖掘啊。但大家也可以注意到，这个其实我是在北京的历史博物馆我看到，就是他把我说这个你这个复制，我就问那个啊，我这复制的很好啊，他说不是复制，他是把濮阳的那整个就挖过来就放在历史博物馆，就在北京历史博物馆，应该就长社展，所以你现在去还可以看得到啊，就是个长社展，那大家还可以看得到一个比较特殊的，濮阳是在荷兰嘛，他是用蚌壳，蚌是怎么来的？很可能就从东方的海边，就是这是我自己做的另外一个主题的，为什么我们的宝贝的宝，都是从贝嘛，货物的货啊，也都从贝，你看濮阳的这一些，它是用蚌，这很明显的就是一中国的修行或者早期那个很多是跟，应该是跟东方的海边有关系，包括我们的屈原，包括我们的庄子，庄子是荷兰人嘛，宋人是荷兰，可是为什么庄子用了特别多的海洋的故事？庄子的逍遥地跟北冥有一期名为鲲，就是鲲化为鲲，为什么都是用海洋？一个荷兰在中原地区，可是它的神话的故事都是一个海洋的神话，我们现在一直在讲说是在如果在30-40年前，我们这边有些年纪跟我一样大的或比还大的，就知道当时我们本地的一些讲政治的特别喜欢讲台湾是海洋文化，大陆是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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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黄河文化，那后来包括大陆的当时写河商，当时也这么讲嘛，那好像是黄河的黄土的代表一个比较落后的，但是你如果去看一看，看一看我们刚才讲的那些证据啊，包括庄子的故事种种的，其实可能海洋文明相当大的程度是跟我们的黄土文明之间是有很密切的关系的，那我第二点我来也是补充一下啊，这个现在道教很重要的一个使命就是对祖先的经营啊，对死亡啊，对人的过去的，对魂魄的经营呢，包括我们那个应该三魂七魄嘛，是吧？对魂魄的经营，那相对之下啊，儒家就被说成是，他只管人间事嘛，他不管死后的事情，这个在我想在某一部分的说法，就在一个尝试性的说法，可能是有道理啊。那尝试性的说法，所谓尝试性就通常是不对的，因为你如果去看，我们先第一步你就去看我们的经书啊，所谓六经嘛，四书礼乐易春秋，其实礼最重要的礼，它主要处理的是什么东西？礼处理最主要的其实就跟祭祀有关，那祭祀有就是这儒家，其实这是一个很有趣的一个形象啊，就是很多都是认为这个儒家是不处理死后的事情，儒家关心的是人间事的事物性，
所以儒家的哲学里面基本上不太能够谈形上学，不太能够谈宗教哲学，他只能谈一个一个社会哲学。可是你去看一看，在六经底下，六经里面三礼最重要就是谈祭祀。那孔子的身份，孔子很可能他最早的身份，很可能就是这是我的老师张老师的考证啊，可能就是乡里，乡里者就是在葬礼的进行当中主持丧礼的那个礼生啊，大概就扮演那种身份。所以做的你就看那个，你去看墨家他怎么批评儒家，他实际上就批评儒家说你这些人没有职业道德。你去主持人家丧礼，只是看到人家的礼物，看到人家的食物，看到人家财产。你去看墨家批评儒家，就是这样在批评。所以你就从这方面你反过来看，你大概就可以知道，就早期的儒家的职业，儒这个职业很可能现在是人字旁嘛，很可能是跟山等水的那个儒字可能是同一个字，这个习仲书讲的，所以就是他当时是跟类似我们现在什么那个洗礼呀，跟那个处理那个祭礼当中里面的那种仪式，应该是有非常密切的关系啊。那你如果再去看一看《礼记》啊，《仪礼》里面很多不只说对丧礼，不只说对丧礼非常的重视，儒家的丧礼的重视是有名的。它里面还在丧里面还，它里面还形成了他们一种修行的方式。修行的方式就是你怎么透过斋戒啊，透过斋戒的时候就是跟我们现在斋戒基本上是一样的啊，就是要这个禁止啊，禁止喝酒，禁止闲晃，禁止吃什么东西啊，然后还要观想，要想你的祖先生前的他的志向是什么，他的笑容是什么，那经过了这个三天七天啊，它会造成一种这个，你可以讲是意识的变形也可以的啊，你都要把它讲成一个比较合理的一种解释，就是你的意识会产生个变化。那在意识产生变化呢，你会发现到祖先本来已经死亡了啊，可是透过那样的一种他们叫散灾自灾，就几种灾戒的这样的过程了以后，已经死亡的祖先呢，他既然又会出现啊，所以它里面就他们当时的称呼就叫恍惚，就我们现在讲的恍惚呢，就是那个恍惚，就在恍惚的状态里面，你出来的就跟祖先又重新和好了，本来已经死亡了嘛，死亡是种断裂啊，那透过那样一种斋戒的一种方式呢，你就跟他形成了可以再沟通啊，那种断裂又再弥补上，所以这就叫恍惚的伦理学嘛。这个你去看，其实在《礼记》里面这样的比例还不算少，所以说儒家不太管这个后面的事情啊。那他最喜欢引用的就是孔子讲说：“不知生焉知死啊，未能是人焉能是鬼啊。”可是这我想这两句这些话可能不能解释说，就是他对鬼就祖先灵魂呐。完全不重视，为人是人，也不能表示说他只重视的，因为假如说你只重视着一个当代的现实的这样的一个政治的事物、社会的事物，而不去管宗教的事物，那么你讲孝道、讲祭祀、讲丧礼，那些东西到底要干什么，你就不好解释。这在整个儒家的这个系统里面占了那么重要的地位，我想这种说法是有问题。因此一个比较恰当的理解，我们还是要回到对孔子在伦理里面讲的那个话，那到底他为什么要讲这些，就讲为人是人焉能是鬼啊，或者不知生焉知死，他是把这个生死的问题呢把它排斥出去，还是说对死有另外一种解释，是把鬼呢从人的关怀里面把它排斥出去，还是说他用另外一种方式来对待
畏罪对待祖先。那大家应该知道，听我这么一讲，我的解释其实也不是我解释的，应该是传统就是这么解释，包括朱熹、包括王阳明应该就这么解释。但是因为我们当代我对我们新文化的评价其实很低，我觉得他们所带来其实大部分本来是比较很多是错误的一种信息。你如果再回到先秦底下里面来看，因为孔子自己是殷商的后代，他虽然是周人，他是周公是他的偶像嘛，鲁国是一个周文化最重要，可是不要忘掉孔子自己是殷商人，他是殷商的后代。殷商最大的特色，文化的特质，他是一个巫教非常兴盛，巫教。所以殷商你去看他的甲骨里面一天到晚都要祭祀，所以能够做殷商的皇帝人很麻烦，哪有学生都是我们这个首长来这边开会没这回事，回去主持祭祀，早上到下午门这个连那个门啊厕所啊什么你都要祭祀，所以他特别的多啊。那当然对人对死亡对祖先所以殷商里面最有权力的还不是天子，殷商最有权力的是天子的祖先。因为天子要做什么事情都要跟祖先要去那个嘛，要去跟他占卜，要去问他，不是假的，他是真实的，就是要这样子问。所以到最后这个天子自己也吃醋了，权力都被剥夺了。所以你看他到了殷商晚年，那个天子自己去祭祀，他自己去占卜，因为为什么自己要去占卜，就祖先由我来解释，不是由不要。其实这背后一个很重要的因素，实际上是跟权力什么种种的有关系的。那这里一个很大的问题在什么地方呢？这就是孔子为什么对人跟鬼那生跟死之间要重新再解释，那就是跟他们殷商一个惨痛的一个教训是有关。就是当你殷商把所有的整个精神都放在对死后世界的经营对，而且那种经营是透过了像巫教是透过了。为什么殷商特别喜欢喝酒？殷商人喜欢喝酒嘛，这个是非常有名的，所以周公才会写酒告嘛，特别写的。而且喝酒在西周喝酒又集体喝酒是罪行非常严重，绝对比马英九对酒后驾车严重太多了。集体喝酒到等于是死刑砍头。就是周朝人一般的对殷商亡国民族他的态度一般还是比较宽容，但是对集体喝酒的罪行非常的严重那就是因为殷商后来的那种喝酒喝到醉醺醺，从天子到底下变成正事就没办法干。但现在就不开会了，我们就去喝酒。但是喝酒他不是说他的欲望的问题，而是喝酒可以让他进入到一种恍惚的状态。喝酒是为了跟鬼神交通，所以我们现在讲礼貌的礼礼三礼敬礼的礼，他一个另外一个字，其实它其实不是从四字旁的礼，当然是跟祖先嘛。另外一个字就是一个从酒字旁，两个是属于同一个字所以表示说喝酒是在殷商时期。这上文西部要说一下，在殷商时期就是透过了喝酒的，尤其集体喝酒，他是要来跟鬼神沟通。那这个本来在一定的阶段是有它的作用的就造成一种共同体嘛就是我们殷商民族都是共同体，祖先死了也没有死嘛他还是会随时关系到我们的人间性的事物，本来也不是问题，也不是很大，但是变成一个大帝国了以后呢，你一天到晚大家喝得醉醺醺，这个问题就很大那殷商的，你去看那殷商里面后来讲那晚期的音乐，音乐什么亡国之音靡靡真音正位之音那都是属于殷商的地区。为什么那些
那些英烈后来被孔子编里面他们后来被批判的特别厉害，就是认为那些英烈会把你会出神啊，会把你带到另外一个世界，会让你忘掉自己啊，就比我们现在的英烈好听太多了，那可是为什么会有从那英烈出现？同样的那种英烈也不能只是从他享乐纵欲，不能从这种观点来看，那一种英烈一样也是要让他进入到那种恍惚的状态，跟鬼神、跟祖先的灵魂沟通啊。所以对英烈的孔子开始要正业嘛啊，要事情要从安排，然后喝酒啊，要为酒无礼不及，为酒无量不及乱嘛，那西周其实很大的程度是跟殷商时期留下那个惨痛的经验有关。那我们现在就回到，因为孔子自己他虽然是最相信周公，但是他自己一直都没有忘掉他自己是殷商人。在孔子临终前七天呢，他自己所以孔子可能是有道的，因为他自己知道他死亡，所以你看《礼记》里面就记载他临终七天，他晚上做梦，梦到他自己快要死了，他的那个他的棺材就放在两个木柱当中，那他就唱起歌来嘛，就泰山齐奔乎，梁木齐快乎，就泰山快要崩了，梁木也快倒下来了，哲人也快要完了，那泰山当然就是在宗教里面是变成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象征嘛，梁木就跟太极也是一个重要的一个象征嘛，那在那里面孔子就跟他学生讲说，我是殷人，我是殷商人，我现在快要回去了啊，所以呢我的做梦跟死亡有关系的这样的一个梦呢，我就回到我祖先，不是做梦，是回到我们殷商祖先的那样的一个习俗一个传统底下，所以表示孔子他自己对殷商文化之间的那种关系，他关系特别的深，包括讲凤兮凤兮，大家都知道嘛，凤凰就是殷商最重要的图腾嘛，一个人，所以这一些就是回头过来就看，我觉得孔子的伟大，或者是那个，对不起，我今天在我们平时面前讲儒家的伟大，不过这个一方面也是来支持一下，就是孔子他讲那些话，未知生焉知死啊，未人是焉人是鬼，他并不是说死亡的事情不要处理，或者祭祀不重要，恰恰好相反，他是说你要怎么去处理，你要怎么去祭祀啊，事实上呢，一个透过了一个好的一种好的方式的一种祭祀啊，让他合乎理，合乎你的一个理性意识的一种规定，这其实后来孟子、荀子因为在这方面花了很多的时间在做，他说如果是这样子的话，你跟祖先的一种关系呢的那种是一种更合理、更好的一种发展，那这样子的话就不会这样造成殷商的那种问题。那我觉得是这个其实在儒家传统里面基本上一直都没有断掉啊，比包括到宋明理学起来啊，虽然对佛教对道教有很大的批判，但是从来就没有说死亡的世界不重要啊，而是说你对死亡的世界你怎么去理解哦，这大概是啊，大概是我的作为补充了。那底下其实你看那个宋明理学的起来，对我们一般都认为他受到佛教很大的影响啊，受到禅宗很大的影响，但是你去看一看资料，从周敦颐一直到王阳明到诸夫子朱熹，影响最大的其实还不是佛教，而是内丹道教，从玄道啊一直到内丹道教里面，那其实影响蛮深的，而且他们的境界其实都蛮高的，对，像王阳明的境界他可以有先知嘛，不这个什么都叫先知，有点类似于他心通，就是他自己在阳明洞啊，在些绍兴的山顶里面在修行打坐，他的朋友从绍兴刚出了城门，王阳明在那边就知道啊，就知道仆人到山下里面去迎接他，有很多的证据了，就是他们对道教的修行其实比我们想象中的要深很多，都不一样。
这个苏联讲的就俗话了，说是给我们道长那边加个注脚啊，谢谢。邀请天师回应一下。谢谢杨教授哦，讲得这么精彩哦。当然，我们道家跟儒家那、是形成整个中国文化的一个很重要的注脚。可是中国文化里面还是有三分之二是道教文化。但基本上孔子还是有问礼于老子啊。那这个就是我们那个陈导演哦，去把那个汉的那个汉。专化整个拓出来、是两个礼拜前送给我们，我回去很努力的看了看，真的是谢谢好东西。所以道教里面那部记载确实讲到说孔子曾经三次去接见这个老子，问了一些东西。当然他第一次问的礼是问人跟人之间的礼，就是五伦嘛，君臣、夫妇、父子、兄弟、朋友，五伦嘛。可是这个五伦在道教里面只是六分之一而已。道教的礼，除了人跟人，还有人跟祖先、祖先跟鬼，还有人跟神、神跟神、神跟鬼，它是有六个，就等于六长老了。孔子问到了他，问到中那长。三楼的那个空间而已。所以你看道教在祭祀，在做这个做九人条哦，庙宇在做教的时候，他一开始为什么要竖卡丁沟爱办追丁，料个开始做九，做九一九的是代表人跟神的沟通的。那做到一个程度以后，他又要登坛拜表，就是要上那个玉皇到蓝天门去请，这就是神跟神的。那做完的最后一天，他还要做祖先跟鬼。我们刚刚一开始讲的就是说，我们祖先几千年来为了求生存，而不小心灭掉了人家的生命、人家的家族，这个是有记载，所以以后的子孙要去还。所以变成庙在做九为喜，他就需要这些人来帮他的祖先超度，帮他祖先建拔之后，帮他祖先的跟他祖先有关系的这一些不知道名字的叫做兄弟去处理。所以我们基本上我们七月份在门口自家门口摆的那个都没有用，而且七月份鬼门不会开，七月份鬼门没开啊，那个是民俗啊，打开了出来谁要抓回去，对不对？所以道教很清楚，他来给你做脚是帮你做庙的教理的时候，他要普渡一定要上书文，要给地府啊，哪一些人要来参加普渡，他事先都要知道，而且会叫你回家先拜祖先，下午以后才来参加普渡。而普渡那一些人就是跟你祖先有关系的，你祖先可能为了要生存，在那个阶段里面杀掉了某一些人，所以他才逃出来的。啊，那一些人在生存的过程里面被毁掉，至少你的子孙以后是要慢慢慢慢去跟人家达成和解啊。啊，跟你没有关系的那一些鬼，他干嘛要来给你请？伊要来吃好饮，走那边哦，对不？啊，过来。咦呀，安那朵花喽，就只有这样排着，他就可以吃的话，那他干脆就到大卖场，全脸几千样都有，要吃什么都有。那这么说，大卖场全部都是里面都塞满鬼的，所以这个是一个很大的误解，这是生意手法，中原是一个生意手法，它是脱离道教，道教它的祭祀给这一些好兄弟，它是需要道士把这些食品化成气，所以上来的那一些跟你祖先有丁打掉下一个我都腐蚀，伊咪讲看到伊遐贵都我都食，啊我都食伊都大卖场
它新鲜，而且又比较多，几千辆都有，所以全年里面全部都是的。所以这是一个误解。所以既然来这里听课，我就希望你们听懂什么是真的，啊，那留一口饭给别人吃是我们道德。哦，好，谢谢。讨论。讲到您爷爷的时候，我都觉得很有趣，就会很小心听，是是很小心跟很用心的听，给用心有兴趣的听。然后你因为这个，您说爷爷两岁从山里面抱出来，爷爷两岁从龙虎山被护送出来，龙虎山，所以大正二年时候在那个。那个什么户籍里面，日据时代就把他登记了，就被抓到了。那时候大陆人来台湾哈，一开始是没有日据时代没有管控，可是不知道为什么到最后他好像对这些户籍哈，他在普查，就把他的那个讯息找出来，所以在户籍上面才会写下天师之子，是这样。所以是两岁之后才被抱出来，抱到台湾来。OK， 好，主辈，不好意思，谢谢。那个，这时间要扣掉。那这很有趣，当跟刚那个杨老师说的这个海洋跟山里面，您也曾经过说过，是山里面魂魄特别多。好，那今天讲那个祖先，我特别想要请问，因为我们一代一代传承嘛，哈，就常听到您说爷爷，那。爸爸，好，跟自己这个每代之间的关系，好，那有时候是叫隔代遗传，那到底就是，尤其这个天师这个职务很特别，看起来要跟很多各方打交道，好，你应该也提到的是蛮，应该是也辛苦的行业。那因为这几次您这个不止谈人，还有要谈到很多我们平常听不到的人，那跟您放的这个 Gabor Mate 哈，我也觉得他的那个题目很有趣，成瘾的力量，力量的成瘾哦。那您在这个您的 power， 就您看到的东西跟好，您怎么修为？简单说就好，谢谢。天师，我想请问的就是，您后来被认定可以要传承六十五代天师嘛？那因为身体上有三个主要的特征，就颈部有七个痣，然后掌纹，还有那个尾椎多一节。那是不是所有的天师都有这个三个特征？哦，这个天师提到说，每一个人的这个祖先跟我们都有一脉相传哦。那如果一个孤儿或者是人家领养的话，这个是怎么算？我看一下。三个哈，那先回答我们老主任的哈。那个孤儿哈，基本上事实上孤儿在道教里面，它有两种方式处理，一种就是他有没有机会成仙，如果有机会成仙的话，还是要让他入道修炼；如果没有机会成仙的话，他需要去立自己的一个牌位，好比说姓陈的，陈氏历代祖先从他那一代开始，因为他孤儿从小出来就不知道他父母亲是谁了嘛，所以变成要从他那一代开始立牌位，是这样。那他在往生之前，
就是我们刚刚说的那个临终的关怀，还是一样会有人回来带。他虽然一辈子没有见过妈妈，没有见过父母，可是在那个时间点里面，他的父母还是一样会回来带他回去。你听得懂吗？就是日本在二战时候，很多男人都死光了，很多孤儿，对不对？他们也曾经面临这个，他也不知道他姓什么，可是他就依照他身份证上记载的那一个名字去立他们的历代祖先牌位，结果他要死之前哦，临终之前啊，就有他很亲的从来没有见过的妈妈回来带走。所以他的大脑里面不一定是你有记忆他才会回来带，跟那个没关系。好 ，OK， 可以吗？可以。那养父母怎么算呢？那养父母基本上他没有基因哦，这个只是尽一个人伦的孝道去那个，还是会回到那个生父的那一个系统。哎，道教讲魂魄还是会回归那个系统。OK 吗？可以哦，好。那我们副校长说的天师的三个特征哦，据那个四汉汉天师记载里面哦，二十六代天师，他生而左手有印纹，就三天佛教的印纹。那第一代天师是三个都有，左手有那个印纹，脖子有七星，尾椎多一节，这第一代是三个都有。那在记载里面，第二十六代一样左手有那个印纹，然后在三十代天师叫虚静天师，他当时他很小，七八岁就被找出来担任天师，为什么？因为他脖子有七颗痣，有七颗痣，所以被找出来。所以历代的天师里面有记载的这两个，那到我这第三个，这样 OK 吗？可以了哈、哦，这个秘密呢，好，在刚刚那个徐老师哈、哦，有问到说，我跟爷爷跟父亲，因为我父亲哈、哦、是从小我们是云林人，那云林哈、哦、最有名的就出产什么？流氓，流氓，哎，昆林较早做罗马昆。我们杀戮也是。哎、他以前哈、哦、就是那一边靠山一边靠海，谋生困难，所以小孩子他从小是在自然环境里面奋斗，所以他的那求生欲望非常非常强，所以整个台湾哈、哦、武馆最多的就是云林。武馆，武术，就是云林，啊，塞雷七坎，对，塞雷七坎阿显塞八干六笑死都是在云林，那塞雷跟八干，我们古坑刚好就是在那个中间，啊，那为什么这只有云林有发展出武馆系统，还有只有云林有布袋戏？你们有没有人觉得很奇怪？文化不可能突然间跑出来，它一定有人去教，而且武馆哈、哦，你其他自己成立的武馆大部分不会有药，不上药啊。山药这种东西是要经过几十代的、几百年的累积，才知道哪一些药对你哪一个筋、伤筋动骨怎么样才有效。可是偏偏就只有云林的所有武馆。都有药，为什么？就是我爷爷来的时候，从龙虎山过来的大法师、大法官，很多都是因为他们没办法结婚啊，他出来的时候就跟六十二代天师讲明，就是他全身就是一生奉献给天师父，那就送我爷爷出来，所以在云林产生很大的文化。不一样，所以看婚姻滚头罐呢，啊，婚姻啊拢补油啊，啊爆得去，这个都是很长很长的那一种，所以我们家我父亲就是
头管的，一尴尬拢冤家相拍的。从小了，我们从小就是很少没有没有事情的，不是那一边的村庄有人被打，就是那一边，然后出去就是大概出去敲墙了，就这样。他说逼不得已就动手开打，那以前就是这样，在云林的那个环境里面，那所以跟父亲当然是有保持一个远距离，因为你根本你知道他那么厉害，你根本是不知道他的对手，你可能，而且最基本上你看到他你就手软了，这只有跑路，只有跑，我父亲不高，差不多170，可是他一只手哈、可以提一包那个肥料，这样随便这样一整包50几公斤的肥料可以飞出去，啊，你就知道他那个力道哦。那一脚一踹，一个人飞出去，跟那个八竿子就是那一种表演是一样，一脚踹，整个人就是贴壁这样子就飞出去。所以从小他就很暴力，啊，所以产生我当然是内心有那种恐惧，有距离。那早年我睡觉眼睛是不合起来的。从我从山上下来跟父亲住的时候，我睡觉眼睛是，有一阵子我在台东服务哈，那时候呢跟很多原住民呢有相处的经验，那他们给我们就是一种很真很淳朴的一种感觉。后来我从他们文化学到，他们死后呢都认为，不管是阿美族、卑南族，都认为他们要回到祖灵的所在地。那祖灵的所在地在哪里？在都兰山。在都兰山，所以他们所有的卑南族、阿美族埋葬的时候，脚要对着都兰山，脚要对着都兰山，表示他死后要回去。可是他们有个规矩，你要进入祖灵所在地，你死后要回去的时候，你要会唱歌、会跳舞、要会喝酒。所以在他们文化里面呢，要能唱歌，要能跳舞，要能喝酒，才能回去。所以跟殷商文化很像，是。对，我的老同学就是我们的监察院的副院长，以前原住民书委孙大川，他特别喜欢诗经，喜欢殷商嘛，真是有点像。我来补充一下我们天师的话，你是第三个有记载身体的表征的嘛，哈，对，其实我们这个张家很有时候心胸还不够大，因为有一个人身上有表征，而且我相信一定是跟道教有关系，那个叫朱熹，朱熹你去看他脸上有七颗痣嘛，就北斗七星那种，一定是来自一个很不可能没有穿同的那种的，到现在你现在去看的故宫那个他上面就有七颗痣，后来另外再经过了我想大概300-400年，对，又有一个学者名气也不小，那个叫陈白沙，你去看他传记里面也有写说他有七颗痣，他脸上有七颗痣，结果另外他有一个学生就对着那个写他的传记的那个学生说，一样我也是跟着你一起上课，
我每天也是看到我们的老师陈白山在上课，他也活了，我那活七十几岁，我怎么从来没有看过那几个字？所以只补充一下，但是你看那个朱子朱熹，他上面有七颗字，包括现在的他典型的画像，上面是有。所以，假如说那时候的比较民主开放的时候，我觉得这个朱子应该有机会成为张天师。因为张天师这个系统它是有规定啊，它是在简背后，所以你背后七个字，你正常你自己不会看到。我在脸上不准。不是脸上，它字是在你背后颈部，所以除非说有人看到，不然你根本就不会知道。哦，因为你哪时候知道你背后有七个字？那这个也是因为我们的老道长来验证看有没有，结果是有嘛，有才知道哦，原来他祖天色老祖告里面留下来的，他是道奇七正，道奇就是道是一个手字嘛，手头部跟身体在一起的那个中间就指的是颈部，他是有一句诗啊，道奇七正啊，就是你的颈部要七个字啊，是有特比较特殊的一个。不是说在脸上或是在身体，那个有很多人都有，这个我们都有碰到。那我们今天那个时间差不多了，那我们可能就感谢那个天师跟罗宾老师的。谢谢。好，所以这个今天果然是很精彩。那时间其实不太够用，不过我们还有下一次最后一次的压轴。那杨老师这边就是也先预告一下，九月到十月我们也邀请他来阳明讲阳明，讲王阳明，所以这样就做一个很好的一个交代这样。那我刚才边看说这个杨武斌老师的名字取得好。那个冰下面是个有一个背啊，你的祖师爸爸也很会取名字。我冰本来一直是上天去朝拜上帝，一个没有冰。所以杨武斌是我们的宝贝这样。好，那所以我们就今天就到这边哈，那谢谢大家的参与，好，谢谢。对对对对对，快点快点。